好，一模一样的抓痒动作，不愧是亲生母女。这对大熊猫母女分别是祈福和福来。福来就是那只凭借挂门走红的小熊，祈福就是那只差点把福来作死的大熊猫。福来真的好喜欢学妈妈的动作。这天，母女俩坐在阳光下，吃着笋笋，享受着日光浴。福来学着妈妈的模样，做好吃笋，就连动作也一模一样。吃完笋笋后，祈福便趴在树上睡觉。福来又学着妈妈的动作，趴在了妈妈身上。这也是母女俩为数不多的温馨时光。平日里，福来不是在挨揍，就是在被妈坑的路上。福来那叫一个惨字了得。要说这对母女也是熊猫界的搞笑担当，而福来也不愧是祈福亲生的。妈妈扣个痒，他也要学妈妈的动作，真是应了一句话：父母的行为真的会影响到孩子。就连大熊猫也是一样，祈福扣完痒后，四仰八叉的躺在地上。福来扣痒完毕后，又学妈妈这么躺着，然后看到妈妈又一个起身，准备要扣痒的动作，福来直接和妈妈神同步扣痒。哈哈，这福来模仿能力挺强的哈。虽然小时候福来走过最多的路就是妈妈的套路，但和妈妈一起时，福来是真的很开心。